为了从小培养孩子们两性平权的观念，南投县乐活妇女关怀协会日前办理性别意识力培养亲子性平绘本共识营活动，觉得可以透过绘本去引导孩子去理解我的身体是我的，我的感受是我的，然后在性平的这部分呢，就是可以跟孩子用共读的方式去理解，因为我觉得在东方教育里面比较少去从小去教我们这个知识。南投县乐活妇女关怀协会志工督导萧香玲表示，会办理这场活动也是因为最近的 MeToo 运动让社会大众对于两性平权的观念有一定的认知，因此也希望办理这场活动让亲子一起来，透过老师的解说以及父母的辅助，让孩子们了解身体自主以及理性平权的重要性。我们今天会办理这个亲子性平绘本，其实也是因为跟现在目前的实施 MeToo 的事件在性骚扰的防治，其实有蛮多的小朋友或者是家长，他们不知道这个事情是不行的，或什么样是性骚扰，他们可能也不知道，所以我觉得学校的教育上面可能有时候会避重就轻，所以我希望我们办理这个课程之后，就老师比较深入的讲解，让小朋友及家长知道性骚扰防治的意义在哪里。仙员林芳瑜表示，最近 MeToo 的新闻非常的多，因此也希望透过协会或是民间团体及学校，能够清楚地教导学生去了解身体自主以及两性平权的重要性，借此让孩子们可以学习自我保护、健康成长。现在的社会新闻蛮多的，也蛮负面的，对于两性平权的这一个界限以及这一个知识的话希望能够透过协会也好，民间团体也好，最重要的还是要落实在我们学校的这一个基础教育当中，能够让学生更了解身体的自主权，我相信是必要的，也希望说在小朋友的成长过程当中，大家都能够开开心心、健健康康的平安长大。副议长潘一泉肯定南投县乐活妇女关怀协会办理亲子性平绘本共识营，教导孩子们两性平权以及身体自主权的重要性，也希望县府教育处对于两性平权以及身体自主观念能够在基础教育来落实，让孩子们能够在安全的环境中健康成长。记者陈维一普里镇采访报道。